多谢新杰，继续特别来关心，这是前总统马英九办公室的发言人徐卡心，伊嘛出面回应，伊讲韩国就会袂将安尼做，对前总统马英九来讲足失礼。咱做回来听详细的讲法。讲太无聊这件事情，我觉得见仁见智，因为大家现在都说韩市长候选人他最缺乏的是可能对论述有兴趣、想要了解的这些中间选民跟所谓的知识选民，所以我认为马前总统他帮忙讲的这些经济跟数据，刚好可以补足韩团队现在最需要的。所以马前总统他也是好意，而且他的一字一句都是在帮着韩总统候选人去说话。那至于说他是不是讲太长呢？其实他讲的就是原定的时间，原本在沟通跟联系的时候，就是再三确认我们是站台，那也就是韩总统候选人跟马前总统会一起在台上，这样子的话也可以避免台下的粉丝可能会有鼓噪的状况，可以大家更专心的来听站台的内容。我想任何一个人受到这样子的对待，第一时间应该都不会到非常开心，也是蛮奇怪的事情，应该都会觉得有一点讶异，然后有一点觉得非常的震惊这样子的一个心情。